在研磨的过程中呢是非常的安静的。欢迎大家收看祖祖开箱系列，我是祖祖张祖杰。那我们今天要来开箱这一台呢，是来自这个 NIC Zero 的这个高端家用磨豆机。这一台磨豆机的整个外观呢，是采用了这个铝合金以及这个木质去打造它的整个机身。那至于上面的话，是采用了金属以及塑料去打造。所以整台磨豆机对我来讲的话，真的是非常的轻，它只有5kg。那至于它的这个大小呢，是在20乘以13再乘以30的这个高度。通常有磨豆机的话，上面都会有一个豆仓。那这一台比较特别，就是它的豆仓只有这么小的分量，但说明书讲是可以放50克左右，但是通常放50克差不多已经是要满出来，因为毕竟这一个磨豆机的设计是往前面斜一点点，和这个 Major Koni 呢采用了一模一样的63mm 锥形刀盘，背面都有这个 Major 的这个注明。官方是以这个零残粉的方式去宣传，但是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呢，其实这一台磨豆机它还是会有一点点的，就是还是会有0.02到0.05之间的这一个差距残粉啊。但是对于我们来讲的话，其实已经算是非常的少了。至于第二个特点呢，就是它在研磨的过程中呢是非常的安静的，也就讲比我们以往用的这个商业磨豆机来讲的话，它真的是非常的小声。其实这一台磨豆机呢，它主要的设计是 for 这个意式家用咖啡机的，所以它的研磨度上面会写0号到甚至到40号。但是我们在使用过程中呢，我们都是使用这个10号到20多号之间。这个手冲方面的话也是没有问题，但是必须注意，就是必须把它转松一圈0号以及这个 carry bed 中间的这个位置。在研磨过程中有2种模式，也就讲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机身旁边有按钮，那不管你这边开跟关呢，它都可以研磨。但是有一个好处就是，如果你可能已经习惯懒惰去开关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当你的盖子打开的话，你的旁边可以先提前打开。当这个盖子呢没有盖下来的前提下，它是不会研磨的。所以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可以避免这个危险事情发生，也就讲可能我们的手放在这边，可能不小心就研磨到。那还有一个好处就必须盖上这个盖，那盖上面会有一个这个感应器。那当这个盖关下去之后呢，它就会进行研磨。所以我觉得它在这个地方呢有非常贴心的这个动作咯。最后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这个我们所谓的电线呢是可以藏起来的。也就是讲，它可以像我们所谓家里的吸尘机一样哦，但是它就是没有吸尘机的好处，就是吸尘机可以拉了一下就会自己回去嘛。但是这个不一样，这个的话就是你要硬塞哦。但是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好处啦。如果它没有设计的话，我就不会去嫌它。但是它设计出来，我就去嫌它，没有这个一个自动回去的功能。这台磨豆机呢，研磨了几杯，或者是甚至泡了几杯之后，我发现到它的这一个干净度真的是有比以往的好很多。就是因为它的残粉少嘛，所以我随时切换咖啡豆的过程中，它都不会影响我咖啡的风味。一个非常小的细节，第一代的这个磨豆机呢，中间是没有这个防跳豆的塑料盖的。至于这一台呢，大家可以看到画面，就是它中间会有一个我们所谓的塑料，它会顶住，所以我们在研磨的过程中，那个豆是不会跳出来的。最后呢，我来教大家如何校正这一台磨豆机。首先第一步，把这个所谓的外圈呢转到最松，六角形的这个开关器去开关中间的这个螺丝。
然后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用手把中间的这个上下导盘拔出来，所以中间呢就可以看到一个很小的螺丝，可以顺利的把这一个锥形导盘给拿上来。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去清理你内部的一些空间。当你把这个导盘呢转到最紧的时候，这个箭头呢指向这个我们磨豆机的 carry back 的这个位置，转松回来，你就可以正常使用了。但是有一个地方呢需要大家注意，就是当你的导盘已经转到最紧的时候呢，千万不要去打开这个磨豆机，因为这个时候呢磨豆机已经是处在最紧的状态哦。那如果你去打开这个开关的话，就会损伤这个导盘。那最后呢，我们来讲一下我使用后的这一个感想哦。一样，我们讲优点跟缺点。那第一点优点的话，就是它真的是非常的小巧。第二点的话，就是它的残粉很少。第三点的话，就是我在研磨的过程中是非常的安静的。那你就可以想象，如果早上你提早起来的话，你家里还有人在睡觉，那这个时候你在研磨的过程中是非常吵的话，是会影响到你家人的睡眠。但是这一台的好处就是你在研磨的过程中是非常的安静的。所以我觉得大致上对我来讲，我都是非常的喜欢。至于坏处的话，我觉得它唯一的坏处就是它的豆仓很小，可能可以再设计大一点，或者是有些人可能喜欢喝比较大杯的咖啡，那可能这个研磨就会对它有很大的困扰。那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啦。喜欢我影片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然后还有打开小铃铛，还有按赞跟分享。那我们接下去继续开箱更多的咖啡机以及磨豆机给你们，拜拜。